下雨啦，天气凉快啊。2019最新流行色，象征朝霞与妙玉的是茶橘色，取材于塔里木盆地茶卡盐湖的天空之镜色，清新淡雅的珠光淡绿色，时尚奢华的橘光色。哎呀，结束了炎热的天气，总有一款让人心动。温度一下下降好几度。刮大风，下大雨。